谢谢林主任张医师，各位师长。刚刚主任讲，其实是主任给我帮忙很多，真的。那真的是时间过很快，这么多那个时间，我们真的是在这样子的帮忙之下，我们慢慢的把 case 做起来。可是今天要讲的，其实我还不够很多的资料，真的是可能就提出来一个开始，也许是我们可以互相的经历、互相的讨论，看看以后接下来要怎么去处理这些的病人。我的题目其实是打鼾打鼾跟那个呼吸抑制。那其实打鼾跟呼吸抑制非常的密切。那一般我们都说打鼾就是呼吸抑制的一个征兆，一个重要征兆，甚至是一个诊断的一个征兆。这是我们刚刚说明的一些内容它其实打鼾是一个重要的问题除了在临床上是一个重要的议题，其实在很多的家庭方面也是一个重要的议题那所以很多的病人，他其实也许他 AHI 不是很高，可是他的打鼾的声音很大，那造成了很多的家庭的问题所以真正的问题让人很积极的想来寻求医疗，这个是他们寻求医疗的动机之一，这是主要动机。那其实他这个打鼾，我们的前辈他们在做一些的多少的一个分析，去做社区调查，他是要说到底有多少人，可是不容易要把这些分析的方法带到社区去做，其实是不容易。那所以很多的时候他们是做问卷，那问卷第一个问题就是打鼾，那再来就是说，那你的伴侣有没有看到说你睡觉的时候要呼吸停了，然后又轰了一声就醒过来，那这个其实都是一个重要的征兆。那在美国，在世界很多的研究报告也都是类似的方式去做分析，然后再带到病房来做分析那所以一个初步的分析也是可以帮助我们在门诊去挂病的。那在美国那有5000万，那其实也是蛮多的人口，大概1/4我们自己的人口。那小孩子也有2%到4%的人口有可能有多少的病人。那在一些的文献回顾里头，在台湾的报告其实并不多了。那从早期的肖医师他们开始，一直到比较前一阵子呢，最近2000几年有一次跟庄医师他们都有做分析，我们等一下会看一下。那在台湾其实有一些前辈他们就是在帮我们做分析，要去做结果做社区调查。他们问的病人还其实蛮多的，1000多人，4000多人。所以他们都看到说，打鼾其实盛行率还蛮高的几乎快一半。那很严重的或者是一直在打鼾的，其实也有40%几。所以这个是一个重要问题。但是还很多的分析的人，男生女生多，他们在中年。我想所以他们也是会说大概男生比女生多那也是在中年的这个阶段会开始出现。那这个是另外一个中医他们的，那问了4000多人，那所得到的结果差不多是一半有打鼾的声音。那所以他们也是认为说，这个是一个高危险族群，那值得去进一步的分析。那在台湾他们就继续分析那其实这些人，他们其实要得同病症、高血压糖尿病那其实这是一个蛮重要的议题。我最近去翻我们以前最近的病人我看到一个病人，其实他前一阵子11月才发生stroke，有2次的状况，就最终这段时间11月发生的stroke所以这是蛮值得去注意的一件事情。
那阻塞性的呼吸中止跟打鼾到底他们的关系怎么样？那其实在诊断的时候，如果是 HI15的话，大概就是诊断确定了。可是，在比较轻的5次到15次，他们就是要其他的是要去辅助。那这时候他们就是会把打鼾这个医学来接进来。那所以打鼾在诊断 OSA 的病人其实是蛮重要的。那打鼾在早期的研究，就肖老师他们的研究啊，大概也是打鼾有40%，那他们轻度中等、轻中重度其实都蛮多的。那如果中重度，其实就是OSA 的可能是族群嘛。那所以这些病人大概男生大概有24%，那女生有9%，就有证明无血障碍。那如果这些病人他有习惯性的打鼾，那他们可能罹患的这个OSA的状况就是会大为增加。那打鼾的比例在台湾这是比他们肖老师他们在进一步2007年的大概也是蛮高的，访问的蛮高的。那 BMI 也是一个重要因素。那如果打鼾中大概它的比例有10%到15%，可能就是有OSA的病人了。所以他们的风险，疾病的风险比一般人高，比一般人高3倍到4倍，心脏病、高血压等等。那打鼾的声音到底多大？其实我很最近去查。那我想做的是有个意思啊，那这声音应该是比我还熟悉啊。那我就去 Google 一下查一查到底打鼾的声音有多大？为什么有这么多人为了打鼾来求诊？其实是一个令人感到好奇的事情。那一般打噪音就是用分贝来分那其实0就是很轻微的声音讲话大概是20%，那办公室讲话用麦克风的40-50那汽车在80分贝，那如果到100，就像那个在飞机飞起来的声音，那蛮大的，蛮刺耳的。打鼾大概多少？轻度的大概是45，中度上Google 出来是多50几，重度的大概60以上。那这声音就是你可以打电话去给那个环保局说就是噪音这其实是这样的。那所以这个打鼾的声音，如果真的有那么大的话，对我们的伴侣事实上是影响蛮大的。那如果在晚上，那如果它的声音还是很大的话，那就会影响更大。那如果在晚上如果超过35以上，35倍以上，其实就是对伴侣其实影响蛮大的。那轻微的打鼾就已经40-50了，所以打鼾声音真的影响很大。那一般有人去研究这也是估算出来的，我不晓得到底正确率在多少，大概33了。那如果到40应该就是会影响到会影响到他们的伴侣的一个生理的影响。那外面的就是有一些仪器可以去测量。那我也去查一下，其实有些的 APP 也可以在网上去测量它的打鼾的声音，或者用磨牙的声音。那这个就是比较好，因为你一般我们都跟病人讲，你用录音机去录，可是他不可能整晚就在那边录，那个量很大。那所以有这样的一个 APP 其实是蛮好的，它有声音采录，那它可以记录有图表，其实这个很好。但是我们就跟病人讲说，你可以用 APP 来做了，但是那不一定，就是说他晚上这个手机来充电，要不要去这样做？其实他们也是有建议有没有说其实不晓得。那其实 APP 这样的 APP 其实不少，它可以用，而且看起来它都很原理。那打鼾这么大的声音，那到底打鼾的声音是什么样子的？那其实有很多人去做研究。那打鼾其实它的定义，这以牙科的观点来看，就是
他在睡觉的时候，他的软组织因为空气的流动产生了一些震动，那这时候产生的声音叫做打鼾。那一般的人讲打鼾，就可能有嘴巴的打鼾声、鼻子的打鼾声、舌头或者是他的下咽区就那个 vocal 或者是 epiglottis 那边的声音。那所以有不同的地方产生的声音，但它的声音其实都会有不一样。那第一个问题当然就是说，那如果从嘴巴呼吸跟从鼻子呼吸有没有差别？那其实是有差别的。这其实是比如说医师都一直蛮重视的一个问题，就是说他们希望这些病人不要从嘴巴呼吸，那从鼻子来呼吸。那这一篇的研究其实还蛮有趣的，他们就是请了几个正常的没有耳扫的病人来做分析，看看他们，他是用那个，比如好像有一种仪器可以在鼻腔里面测量压力嘛，那他就是让病人带着一个面罩呼吸器，那面罩呼吸器可以分鼻腔跟口腔是分开来进去，那这样来分析，做两个 crossover 的分析看。那其实这样坐下来看的时候，你可以看到，如果是从鼻腔呼吸的时候，它的这是年龄，这个年龄，对不起。这个可以看到，就是说，它如果是从鼻子呼吸跟从嘴巴呼吸，其实它们的差异是蛮大的。那如果从嘴巴呼吸的时候，大概是12公分的水柱。那如果从鼻子的话，它只有一半左右，大概只有5左右。那它的实验其实还蛮有趣的，就是说让他醒的时候来测量，那就醒的时候他的口腔跟鼻子的压力其实是差不多的，口腔跟鼻子呼吸的时候压力差不多。可是当他睡着躺下来测的时候，躺下来睡着的时候测的时候就有显著的差异。这个是从嘴巴呼吸，这是从鼻子呼吸，这样子产生的压力就不一样。那所以这个是其实可以提供我们一个资讯，就是说，也许真的从鼻子呼吸比从嘴巴呼吸来减少压力阻力会比较少。那这也当然在可能也是一个呼吸欧萨病人，可能是一个重要的因素了。那打鼾的声音除了声音以外，其实它在鼻腔的压力也是会增高，所以这个你可以看得到，就是在鼾声大作的时候，它压力就是往顶再往上走的。那如果这个鼾声到底从哪边来？从嘴巴呼吸，从鼻子呼吸，这个压力会不同。那还有哪些因素是影响的？它可能会从鼻子进来，那当然我们会想到它是血溶层软热的地方会震动。那如果它一直走到舌根的地方，或者走到 oral glands 的 lateral wall， 或者是往下走，那所以它的分析就告诉你说，这个震动的地方可能是在palate soft palate 是占比较多，再来就是在舌根还有两个合并的一起的一个震动，所以看起来 soft palate 是一个震动的主要发力的地方，发出声音的地方。那它发出的声音其实也有一些不一样。那如果说它从 palate 或者从不是 palate 的地方产生的话，你可以看到 palate 地方的声音，它的会比较大，它的那个 amplitude 会比较大。那它是比较稀疏，但是声音比较大。但是如果是从其他地方，它是比较小，但是很密集，这样子看不是很一个一个这样出现。那如果它的 amplitude 事实上也是在 soft palate 比较高，那比那个音贝分贝也是比较高。那如果这样子的呼吸的声音，睡觉呼吸的声音，
那它的时间有没有差别？其实也是有差别的。那如果是在软热的地方，它的振动，它因为是组织软，它振动的频率就一直在振动，它延长的时间就比较长，大概3秒钟到4秒钟。那可是在它的 epiglottis 或者是truncates的地方，就会时间稍微短一点，大概1秒到2秒左右。那所以这个时间它是有不同的，所以它们的声音的分贝还有它的 duration 事实上是不大一样的，所以它的性质是不同的。那所以就有人去分析怎样去测出真正的是打鼾的声音还是背景的声音那这个就是需要去真正去测量去知道。那有人就需要更进一步去知道说，这个声音是从哪里出来的？那除了用内视镜去看以外，看是不是有其他的分析的方法可以去做探测。那所以刚刚的频率、它的分贝，还有它的 duration， 它的延长的时间，事实上是可以做一个分析的参考。所以你可以看得到，就是打鼾的声音那跟背景的声音其实是不一样的。打鼾就是一个爆炸的声音在这里，那一般背景的声音就是比较少了比较小的频率。那再来的问题就是说，那是不是每个打鼾都是欧查的病人其实刚刚的分析其实不是，大概10%几是欧查的病人，那10%几到20%左右，大概是4到5%可能是欧查的病人。但是怎么样去区分其实是值得去探讨。那当然最终的检查还是要来做那个睡眠分析的。那这时候我们就会问就是说，那哪些真的是欧查病人？那如果不是欧查病人，他的打鼾的声音是什么样子的？那如果不是欧查，他没有白天的嗜睡，也没有晚上睡不好，没有醒过来，那这时候他其实是打鼾。那我们一般就是说跟欧查没有相关的打鼾，那一般也可以作为simple or primary 的 snoring， 它的定义是这样。那这样子的时候来看，他们就是用鼻腔的内视镜去检查，那也可以看得到，在这些的打鼾的声音其实很多还是在泉涌水软腭的地方，那有一些是在舌头的根部或者是 tonsil 之类的 epiglottis 的地方，supraglottis 的地方。那有些时候它是合并在一起来振动，那也有些时候它只有 epiglottis 的振动大概2%，那或者是 truncates 的单独的振动发出的声音大概是8%左右。所以事实上这些地方都有不一样。那刚刚也有介绍，就是说他们的声音的频率啦、它的分贝啦，事实上duration都有一些不同。那如果是这样子的话，那 snoring 跟 OSA 到底关系是怎么样的？那我们可能就是要来再进一步去看一下。那其实这有一篇报道其实蛮有趣的就是说一个小朋友他白天上课都没有精神，一直打瞌睡，晚上还要加10岁了还要爸爸妈妈陪他那这个小朋友就是他有听障，那刚好他的家长也是有听障的问题，那所以他们一直都查不出来到底为什么这个小朋友就是白天没有精神学习的动机也不好，那所以他们就是到处的寻求医疗。那后来问到最后才知道说问到其他的家人才知道说他们晚上的打鼾声音很大，那他们医生就帮他安排了睡眠分析，那可以看得到很多的小朋友就有AHI 就7.4了那其实这是蛮严重的，所以这个是值得去也提醒我们一件事情，就是 OSA 跟 snoring 其实蛮有密切的关系，不要忽略这件事情。那到底关系有多密切？那这 Stanford 他们以前有做一些分析那这也是一个简单的问卷去分析说到底
它的 Snoring 可以去给它做分析嘛，做 classification 嘛，就分析像 FOS 的 classification 的 sleep scale 也可以做分析。到底它怎样分其实他问的其实结果还蛮简单的，就是说睡觉的时候会影响到他的伴侣，那会影响很严重的影响到他伴侣，那这个影响到隔壁房间的人，那会让他的伴侣离开他，这个其实还蛮straightforward的，就是说很直观的去问，但其实这也可以做出一篇文章来，他们是这样做。就是说用 HI 跟它 Stanford 的 classification 去做分析，那他收集了一些病人 ，HI 它是病失误上为分界点，那它的 Stanford 的 classification 就7到9，就让他会离开这个房间这时候他们去做分析，那这是病人的一些基本检查。那在表2的时候，你就可以看得到他的分析其实很直接的告诉我们说他们有密切的关系就是说 HI 如果大于15那它的 Stanford 的 scale 小于7的比例是比较少的。那如果它的 HI 大于15，那它 Stanford 的程度就比较严重。那所以这个是有直接的关系那这个是一个分析题，那也告诉你它其实是HI 跟 Snoring 事实上是有密切的关系。那Snoring 越严重 ，HI 的pH越高。那这时候我们再看看如果说这些的 OSA 的病人，他的 Snoring 跟到底声音是怎么样产生的，跟我们一般的打鼾的人有没有不一样？其实好像有点不一样就是说他们去分2组去做检查，不过他不是用睡着，他是那个Muller 的 Menudo 就是压住鼻子我不晓得现在有没有在做这样的分析，现在已经好像比较少人提到这个方法，就把鼻子压住去做一些动作，去看他的口咽腔或者软腭的地方哪里的动作去看。那他们的分析结果告诉我们说，其实他们的软腭都有症状，但是比较有大的差异是在舌根部，它背齿的地方其实是比较明显，就是 HI 就是 OSA 的病人他的背齿的影响是比较大的，那比较能够 prediction 说，这个是有比较 HI 高的风险，所以慎用的地方其实也是可以当做一个参考。那当然，另外一个问题就是它的2个不一样的地方到底有差别多少？那从牙科的观点来看那我们看上一次有在这个是矫正常用的，就是侧乳术他们就去看C3到 menton 就是下巴的最下缘一直连到我们的颈部第3节这里去做一条线，来看还会缝到底在哪里？还会缝如果在比较高的地方它比较像是 stone， 只是一般的 stone， 但是如果它海缝如果是掉的比较低的时候，那可能这个时候它的 OSA 病人是比较严重的。那这个在牙科的侧乳的 X 光片，当然很感谢林主任转过来病人都有先帮我们看所以我们就可以比较快的去做一些评估这也是一个参考的地方。所以他们也是做了很多的分析来告诉我们说这个海缝的关系跟 C3 menton 就是那个连线的关系事实上是蛮密切的。那我们之前也有去做一些分析去看看他们的口咽腔的空间去做分析。那当然如果是第2期的它就是会比较缩小那如果正常的咬的关系，它的空间可能就比较大。那我们去做了一些分析事实上这是以前陈家正医师做的已经完全了那当然也是告诉我们说这2个其实有蛮密切的关系那时候我们是做 FOS 的 scale 去探讨。那所以Snoring 跟 OSA 事实上是蛮密切的，可以帮你做一个 prediction， 但是是不是一定就是它最直接不一定其实不一定其实有人去探讨就是说
Snowy 跟 OSA 其实是蛮密切的，那它也占了一定的比例的病人，可能是 OSA 的病人。那这时候是不是每个人都要去做睡眠分析嘛？其实不一定。那有没有哪些的因素是值得更进一步的去探讨，说它值得去做分析？那 Snowy 是一个，那有没有其他的因素呢？其实很多的研究告诉我们说，如果他有 weakness 的，就是说他有明确的看到他呼吸有抑制，就睡觉的时候呼吸有抑制，然后有那个 breath 的呼吸出来，这是一个更重要的一个迹象。那所以这个其实如果这篇的文章告诉我们是说，如果他有这个征兆的话，其实那个征兆比 Snowy 更直接去prediction 那也更值得去做睡眠分析。那接下来就是可能就是要看一下因为李主任告诉我了，所以我们就去把最近的一些病人要调出来看一下。那真的资料真的很不全那不过我还是把它稍微整理一下来看一下，到底我们的病人处理的在亚科处理的情况怎么样？那也很感谢就是说我们做了一些病人，然后回过来请那个帮我们做追踪分析事实上也提供我们蛮多的经验去参考。我想就是再来看一下那止鼾的装置其实你如果去 Google 其实100种那有不同的方式那上下关系调整可以动不可以动那怎么调整可动的可调节式还是不可调节式？事实上很多种类，那有些做得很花俏功能到底多好，能不能带得上去真的是值得去探讨的问题。不过不管怎么样我们就是过去的经验稍微提一下那这是很早期的病人这个是一个胖胖的先生他 HS88这真的是很可怕的事情。那不晓得为什么他就跑到这里来，那他就是说希望能够看看有没有什么帮助，我们就帮他做一个那时候的止鼾装置那时候的止鼾装置就是上下中间用那个小提琴来拉你可以看到这是上下两个，那中间这边有那个hook就是一个勾勾，那两边可以用橡皮筋睡觉的时候把它拉下来，那是用这样子能够让它的睡觉的时候下巴能够往前移。那这个是我们最早期就是刚回来的时候，那时候做的就是这样子的方式。那当然这个方式有一定的效果事实上他们也有趣的地方他们用了蛮久的那事实上他们也是很推崇这个方式，其实还蛮好用的。但是对我们在台湾尤其像这位先生中年男性，然后胖胖的时候指头又很大，加挂橡皮筋还真的不容易如果病人病识感很好，当然他就可以配合来做。但是如果他怎么勾也勾不上，就影响到他的配合度这是一个问题那小朋友的话，小朋友做矫正当然就很容易去做那我们在中年的对他们大概做比较不容易。所以后来我们也就开始慢慢的想办法去更改。那时候他做的分析这是没有带，这是有带，有点长，有点改善。那后来我们就慢慢的改了就是上下两个，那慢慢的再把它拧到前面来，像这个变成 monoblock，那中间开一个洞让它呼吸。那事实上我们牙科的老板事实上都有一定的厚度。那我有看过其他医院做的，他们就是用那个一个很薄的模板去压制而成，那个模板比较薄，就像这边这个右边这个那这个比较薄的话其实损坏率还蛮高的，那后来我们就是用定制的去做，那定制的柱子的模板就像假牙一样，它有一定的厚度，那大概最薄大概要1毫米左右，那上下各1毫米，中间再加一个柱子来拉，往前拉那当然这个就是有厚度会更增加。那这个
这个是增加有点高，那时候就是慢慢在形成我们的经验啊，其实也是慢慢的累积啊。那所以我们现在慢慢的就比较多元化了哈，就现在比较多元化的来思考这些问题啊。事实上，林主任哈或者你们健体中心提供给我们的一些讯息啊，其实还蛮多的。那这2、3页的一个报告啊，综合看到后面啊，事实上提供很多哈。那所以我们大概就会开始慢慢的病人分类了。那当然就 AHI 值，我把 AHI 值是一个重要的考量。那再来就是说他有没有打鼾，白天会不会想睡觉？那另外一个问题就是他有没有关节疼痛的问题啊？你让一个病人戴一个这样的摇摆，事实上他的牙的位置是有改变的。那很多人如果他有关节疼痛的问题的时候，事实上他的关节疼痛就会被激发出来，甚至变得更严重。所以这个就是我们需要去考虑的地方啊。那我们就对这样不同的族群慢慢的不同的设计。那你可以看得到，这个就是我目前在用，就是上下各有一个，那中间有一个白色的小垫子。那这个地方是希望能够把它的软弱的地方做一个固定，那这样能够减少它的产生。那这个就是一个上下连在一起的一个 anterior position， 就是向前移的一个上下摇摆，就是 north front 的摇摆。那第3就是 snoring 就是单纯用一个软弱的一个 stem 就是看能够把它压住让减少它震动。那当然这个东西你需要有一个appliance 来固定它，那我们就是把固定在前面的牙齿。那再来就是如果病人有关节疼痛的话，那我们在关节疼痛的治疗其实有一种摇板，它的摇板其实是可以让病人摇起来的，他的下巴可以稍微前移。那这个就是 anterior position 的 spring position 的 spring， 那再加上一个 snoring appliance， 那当然是一个设计。那目前就慢慢的分类成这样子不同的设计。那当然这个是很多病人诟病的一个问题啦。是病人来了很感谢何医师各位病人给我们大概就是尽量的去帮他做检查，那帮他做治疗。那如果可以的话，我们当然是尽量来做了。那当然还是有一些病人是其实不是那么好的病人，他的 indication 不是那么好。他可能有严重的颞关节疼痛，我们再加一个板子，他可能会更疼痛。那我们这时候就要想办法设计不同的设计。如果真的他要做摇板的话，那我们当然就是要设计不同的一个板子来做。那像刚刚的电梯跟 snoring 的一个 spring， 大概就是可能可以适合，但是一般我们还是跟病人讲清楚。那再来就是确诊很多的那好像上1个月有病人就被我们退货了。那个牙齿真的不好，这也没有补牙齿了，那他就是缺很多，牙周病会很严重，那个盖上去的牙齿都在压。那我们很怕身上呢真的有遇到病人牙周病严重的那一个牙齿就掉了或者假牙齿掉，这个真的是也要考虑。那后院腔O5 的 space 是一个重要的考虑。那这个就照我们的 X 光片侧颅是 X 光片可以评估。那如果刚刚介绍的，如果说做 appliance 的话，那我们就会考虑这些的问题。它 HI 多少？它的 Epworth 的，我习惯，我的习惯是看 Epworth 的 C scale 那它有没有打鼾？它有没有颞关节疼痛？那它牙齿可以移动的量是多少？那一般我们牙齿咬起来的话，其实我们下排牙齿在上排牙齿后面，那它上下有重叠，大概1到2毫米那前后大概有1到1毫米左右。那如果这个时候要把下巴往前移动的话，其实它有一个限制的，不是说要移多少移多少。那我们的经验跟估计大概是下巴向前移动，大概3到5厘米，大概就可能极限了。那甚至有些病人其实还不大能够移到那么多。那我们也有遇到真的他怎么咬就咬不出来，所以这个是一个问题。那我们的整个流程大概就是这样就出诊、印模，那好诊，那再来就是我们会做 X 光片的检查，如果不够的话，我们
会再往前移。那接下来我们会建议他做正面分析，就这一步一步的来进行。那中间真的需要一些时间嘛，我们看一下。那这个就是刚刚有讲的脑宠物了。那这个整个的流程大概是这样。我们会先看先评估这病人大概多少事。那比较重要的观点就是他的关节疼痛，那他缺氧，牙周病很严重，那当然这个就是要考虑了要跟他讲风险，因为牙周病严重，他牙齿移动的比例会很大，比较高，那甚至就是牙周病更严重。那再来就是硬膜大概会谈到2到3个月，我们最近已经很努力那我们的医师已经在加油了，那大概从3个月慢慢的缩短了。那制造的流程我们会从外面去做，大概也要几个礼拜，那我们都跟病人讲1个月。那佩戴的时间大概会需要一些时间适应。一般的如果关节疼痛要当然我们会说2个礼拜。但如果他的上下2个板子要戴起来，我们一般都会建议病人先戴上颚。那戴了习惯1、2个礼拜习惯，要戴下颚的时间，所以我们一般会需要几个礼拜的时间让他适应，不是说今天让他带回去了就明天就马上可以用事实上真的还需要一些时间。那我们一般就是1到2个月回诊，那我们会照 X 光片，那再评估它。那我们大概牙板如果能够移动的话，大概就是3到5个毫米，那最终大概3个月最终一次了。那当然还是要请各位帮我们做正面分析那当然如果不够的话，事实上是可以再切开再调，是可以再调。也就是说你把上下板子把它切开，然后再前后调，这是可以做的。那如果真的不行，那可能就是看看手术或者其他的，现在有一些肌肉的训练等等。那这可能就是以后要考虑的那这个当然是以后需要积极去发展的一个领域了。那看看一些例子像这个，那你可以看到一般的牙齿咬的就是上面在像下面牙齿比较后面那上面下面牙齿有一些的重叠。那我们这是教病人把牙齿向前移动咬出来。那这时候带板子让它移动，可以看得到它移动的侧面的样子。那在这时候就是把它上下连在一起。那我个人的习惯当然每个医师有不同的习惯。我个人的习惯就是在嘴巴里头操作。那这是戴起来的样子戴起来的样子。那其实呢，它的原始是这样的，就是上下2个板子，那让它咬起来。那这个牙齿蛀牙那么多其实也是一个风险。不过我们还是帮他这样做，那也希望他能够去把牙齿整理好。那再来，这就是连起来的样子这就是连起来的样子。那他后来回来说，他有说好一点，多少其实不晓得，这个不是很客观这样可能还是要请大家帮忙帮我们做分析。那这个术后照的是对，那你可以看到这个嘴巴其实是有点张开的下巴是有点比较前面，那当然这是另外一个例子那当然它的 HI 是34那 Snoring 其实并没有到那么多了Snoring 答案107对我们来讲真的不高我们的病人其实有很多是几千以上的3000多的还蛮多的这其实是一个蛮值得注意的问题。那我们带了一个板子那我们会测试加花生你可以看到这个板子这个白色的板子大概就在悬垂的就是软弱的地方和前面的地方。那照的 X 光片大概有改进一些那你可以看得到这是那个铁线的地方，这是那个刚刚你可以看到那白色的板子有铁线的地方是在这里。那这个是单纯这个是病人就是一个，其实我们的病人女生也不少跟他们来的时候其实很多是因为他的声音睡觉声音那被人讲被人嫌所以他们我觉得有时候夫妻可能也真的是要互相的体谅你可
可以看到哈，他的太太这么的认真啊，在希望改善啊，所以真的是需要一些的互相鼓励啊。那你可以看到哈，他其实刚开始装的时候，他觉得不够，他刚开始装的觉得不够，那所以他希望说，能不能再改善好一点？所以我们后来又帮他再加了一次哈，这后面这一块是用加的哈，就是在嘴巴里头再加进来，那所以事实上是比原来就多了一块，事实上是这样，会改善，但是我也没办法延到太后面了，事实上是没办法延到太后面，这个会吐，这会吐。那我们大概有多少人？其实我找到的资料，我们病人其实应该比这个多很多。那可是我找得到的资料，我是从我拍照的图片去回溯去找。那大概在过去1年当中我们大概有30多个。那我怎么找也找，有一些病人怎么找也找不到睡眠分析的data，我不晓得，也许他们是自己来的。不管怎么样，就是这些病人来看那33个，那28个有 data， 事实上是那个就是李主任转给我们的，各位医师转给我们的。那男生19个，女生有14个，这个其实比例还比我想象女生还多，女生真的还蛮多的。那他们接受的治疗有哪些？那事实上第一种比较多，就是他有打鼾，那 AHI 偏高，那这病人就是比较多。那当然没有打鼾，我们大概就不做中间那一块，就是直接上下。那另外有3种就是打鼾的病人，那还有一些病人他没有关节疼痛，那我们就是只做上面跟后面的这样来设计。所以大概这些族群分下来，大概有这些个数的。那他们的 data 怎么样？其实你可以看得到，如果是做第一类的它 AHI 值真的都是比较高。那如果只做没有做那个 snoring 的 appliance 的话，只做前移的话，大概就是比较低26 AHI 26。那 snoring 当然最低就 snoring 在5点多。那 TMD 跟 snoring 这个是没有办法的这个你没办法做第一类的，你只能做第二类。那所以它的效果当然是打折。但是还是可以考虑去做，我们还是尝试帮他做一些处理。当然这个还要去验证到底效果好不好。那氧气都会降低，都会降低。那 snoring 还是比较好的一群。那但是 snoring 它其实还有 loss data 就可能有些医院转过来的，它 data 并没有 Edwards 或者是它的论学的资料，所以它只有一个，这只有10还蛮高的，14比较高。那 snoring 当然就是这一组比较高，那或者是偏低的这一组比较高，第一组也蛮高的，那我们再把气象去看一下。那事实上各组AHI 值在第一类是比较高，snoring 是比较低的。那如果是O2 的 saturation大概是在第一组第4组都这几组都比较高那其实好像是在第2组，就是说没有 snoring， 只有单纯的一个 HI 高的病人是比较这组会降得比较低。我取的是它的最低值。那 Edwards 当然就是，不过它只有一个这个只有一个，所以它 Edwards 就是已经是比较高的。那其他的也是蛮高的，那这是snoring 那 snoring 的话，大概就是这一组比较高。那另外第1组跟第4组也是蛮高的。那在 snoring 如果是比较低的话，我们是用没有做 snoring 的，只有打前移。不过我们现在前移的量其实还不多很多还没有连起来，所以事实上这还是一个问题，就做一个简短报告，那把我们的资料做一些分析，想做一些任何意见。